用一场马拉松拥抱这座英雄城市，在奔跑中感受英雄人民的热情。我是任子威，我们相约唐山银行2024唐山马拉松，畅想工业摇篮，碧海蓝天，唐山魅力活力。没有哪里比这座赛事之城、圆梦之城更适合酣畅淋漓的挥洒汗水。英雄城市大爱唐山，等待不平凡、不惧挑战的跑者。英雄城市激情跑马，大家好，我是鲍春来。心中有光，脚下有路，每个人都能在追梦路上一马平线，书写与众不同的人生。大家好，我是羽毛球运动员张楠。每个人都可以，无关起点与年龄，用脚步和炙热心丈量这座英雄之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自由式滑雪空中小运动员齐广富。10月27日，我们相约2024唐山马拉松，跑出赛事之城、圆梦之城的加速度。大家好，我是惠若琪，用一场马拉松拥抱这座英雄城市，在奔跑中感受英雄人民的热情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杨洋。10月27日，我们相约2024唐山马拉松，跑出赛事之城、圆梦之城的加速度。每个人都可以，无关起点和年龄，用脚步和炙热心丈量这座英雄之城。Hello， 我是苏一鸣。10月27日，相约唐山马拉松。大家好，我是丁宁，用一场马拉松拥抱这座英雄城市，在奔跑中感受英雄人民的热情。英雄城市激情跑马，大家好，我是苏炳添，心中有光，脚下有路，每个人都能在追梦的路上一往无前。我们相约10月27日，唐山马拉松唐山马拉松，我们等你，敬请期待。敬请期待。